Hello，Hello，hello， 今天我们不聊美妆，不讲护肤，来聊一聊大衣。转眼又到了该穿大衣的时间，那今天聊的这个品牌呢，是一个只要提到大衣就逃不过的品牌 Max Mara。我觉得好像平常就是大家问我比较多的，就是这个品牌的大衣的码数啊，或者它的款式有什么区别啊？那今天呢，就跟大家聊一聊我手头上有的几件 Max Mara。依旧国际惯例，像介绍肤质一样，先来说一下我的身高体重，身高是170，然后体重基本上在105到106之间波动，很多姐妹说，哎，看着你怎么那么瘦，但是也是在100斤以上。因为我是一个那种骨架很大的人，所以我觉得就是短款的衣服啊，可能会夸张我这个肩宽，我就特别特别喜欢买大衣，也特别喜欢穿大衣。很多人都说他家的衣服啊，就是买一件能穿一辈子，是，你是可以穿一辈子，它的质量是很好的。但是呢，因为它可选的款式挺多，你就会一直停不下来的嘛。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从我购买的一个时间顺序来开始说吧。第一件呢，应该是之前我看孙俪有一个图是穿的它，这件呢我买的是意大利的42码，我接下来说的码数都是意大利码数。这一件的特点呢，就是如果你买的它的肩膀是很合适的话，你们看它这个袖子啊就会稍稍有一些长，总体还是稍稍大了那么一点，就尤其是在袖子方面。这件大衣就是整体是这种浴袍设计，然后有一根带儿。这个带儿我基本上平常不系，系起来的话我觉得有点拘谨了，就让散开穿是比较好的。因为整体是骆驼绒的嘛，所以说就看起来比较硬挺，然后里面也是有这种衬里的。其实还是可以把它这样的系起来穿的，就是更像浴袍，这样就特别像刚刚洗完澡那感觉。第二件是他家超经典的101801，1981年就推出了。不是有一句广告词说吗？如果你一生只买一件大衣，那一定是101801。他这件衣服我觉得重量还是有的，就是挺沉的。刚刚说的这件是我第一件买的他家大衣，所以就选了一件超经典的驼色，就是应该所有人买他家大衣第一件都会买这个颜色。然后我就发现这个颜色其实穿上啊，不是特别特别能衬出我们亚洲人那个肤色来，因为我们亚洲人的肤色再白它都是会偏黄一点嘛，所以说这个颜色有可能把我们的脸色拉的稍微还是有一些偏黄。然后第二件101801我就买了一件这个应该叫沙色吧，我觉得这一件穿起来会显得人更白一点。40啊其实应该是我的正码。这件大衣最大特点啊，就是在这个肩膀里面这儿，就在这一块是有一个小小的垫肩的，这个垫肩很软，但是呢如果你不太接受那种穿起来就是有一些看起来肩膀宽的那种感觉的话，就会觉得哎穿上很奇怪，但其实这是它设计的灵魂所在。你们看它里面啊，还会每一件衣服都有这样的一张设计手稿，而且我觉得它最贴心的地方在于能挂腰带，就在里边是有一个专门的这样的设计的。如果你在纠结到底要买他家的哪一件，我还是建议你买这个，就是价格比较适中，又真的挺保暖的，而且款式也不太挑人。大衣类的衣服送到干洗店一定要谨慎，真的要谨慎。这件衣服就是随便送到一个干洗店，回来之后它的这个版型啊，跟之前真的差了好多，整个就是变得没有那么挺阔，而且这个衬里啊感觉跟外面都分开了，就是会总粘在你的身上。送到干洗店一定要谨慎，找专业的好的干洗店。这件大衣就是搭配任何休闲装都可以，你看我换成了这种平底鞋牛仔裤，我觉得搭它特别合适，出门就这样的随便一裹。那第三件呢是他家最贵的这个纯羊绒的款，我觉得买衣服还是多少有一点点进阶的这个意思。第一件的时候我觉得哎呦有这一件足够了，然后第二年发现好像那个101801更经典，然后穿完101801呢又觉得怎么有一点重，虽然它挺好看的也挺实用的，但是总感觉好像有点沉，直到遇到了这个纯羊绒的，好轻好暖和。我穿这件黑色的时候啊就特别特别喜欢穿一身黑，虽然我知道穿一身黑啊就是感觉好像层次上弱了一点，但是我觉得这样穿很酷。这件大衣的垂坠感真的超级好，而且阳光下是有那种水波纹的。这一件呢就是随性温柔，然后有那种高级感在，它还有这样的一个腰带，但是它腰带外面没有那种扣，就是随便这样系的，所以说我平常真的很少能想得起来系它，系住就是这样。但我觉得这样的纯纯的让它有那个 A 字形的感觉会更好看一点，因为我对这一件啊真的是太爱了，又轻薄又保暖，垂坠感又好，就是整体穿上身的效果我觉得很好看，所以又买了同样颜色的另一件。这应该是去年新出了一个燕麦色，这件穿上我觉得就更体现了它那个很温柔特随性的那种气质了，也是这样的水波纹的面料，然后一样的特别特别舒服。
他家所有的大衣我觉得其实都是很随性去穿，不用管里面穿什么，也不用挑什么今天妆容啊头发，就是随意搭配。最后一件呢是他家的这个副线，这个副线的衣服相对会比较便宜一点，而且它给人的感觉是比较年轻感强一些的。这件穿上之后袖子是非常非常合适，然后就是感觉是量身定做的那一种，就是面料是相对比较轻比较薄的，整体是修身的这样的。OK OK， 一个非专业穿搭博主的碎碎念到此结束，希望能对正在挑选他家衣服有一些纠结的姐妹有一个参考和帮助。但是我觉得他家的大衣啊，真的没有一定之规，就是我呢是比较喜欢稍微宽松肥大，然后看起来就是比较慵懒一些的那种状态的，所以说我的衣服基本上都会买稍微大那么一点点。但是有的姐妹就是会很喜欢大衣穿在身上是很合身的，这个就是个人喜好问题。 OK， 那今天视频就是这些，下次见了，拜拜。